假如狗只会说话，想不想喝水？你最近喝水喝的太少了。那你想不想吃饭？ Oh yes. 你今天已经吃过饭了。那你说我应不应该让你吃饭呀？ Yes. 但我觉得你还是应该多喝水。喝水，喝水。那你不喝水吃饭吧？ Yes. 好，你去吃吧，可以吃了。西卡，你真聪明，真乖，真棒，妈妈的好宝宝，好宝宝，妈妈的好宝贝，真乖，太聪明了，太棒了，好，好，好宝宝，好。那妈妈问你啊，昨天晚上厨房餐桌上的鸡腿是谁偷吃的啊？鸡腿哪儿去啦？鸡腿呢？很多人都说不应该对狗狗使唤来使唤去，但我想说，一个成功的狗狗是需要被重视的，因为被重视的狗狗才是成功的。你成就了它，就相当于成就了自己，而不被重视的狗狗一定会被时代所淘汰。所以，对狗狗的使唤是爱的召唤，狗狗对家的付出是它成功的表现。哎，等会儿，回来，来，听懂掌声。